你想喝咖啡吗？好啊。还是我们去看电影好了？我听说最近好像有蛮多不错的电影。随便。那我去买票，你在那边等我一下。启荣，你是不是玩得很不开心？不会啊。那我先去买票。我们好像都没有什么话好说。我本来就很孤僻，一直都是这样子。我一直以为，林那种人对你来说，是属于远不录用那一型。没想到你会跟他处得这么好。老实说，我真的很惊讶。我本来就不太会说话，我想说的话，都画在我的画里面。他会开始跟我说话，也是因为我的画的关系。你的画，他什么时候开始那么文艺起来啊？是美女的裸体图吧？不是，只是一幅妈妈抱着婴儿很普通的画。难怪他会喜欢。为什么？因为里面有妈妈。听说他很小的时候，妈妈就死了。启伦，你其实很喜欢林，对不对？没有啊，你为什么会这么觉得？因为从我们下午到现在，你好像都没有什么话好说。可是，一讲到林，你就变得好开心，连眼神也不一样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可以去了。电影票不见了。不见了。不见了。那没有关系啊，我们也可以不要看电影。不行，我排好久的队才买到的。不行，不然我再去想办法买一张。不用了，导演没有关系，电影不是已经开始了吗？没关系，你在那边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回来。导演真的没有关系。到这边就可以了。谢谢你陪了我一天。应该是你陪我吧。拜拜。打野，高中那一年土风舞比赛，你为什么愿意退出？
因为只有这样，我才可以单独跟你在一起。再见。拜拜。难怪他会死。为什么？因为里面有妈妈。听说他很小的时候，妈妈就死了。启罗，你这场也上通识啊？早。我。早啊，启罗。不好意思啊，打野，启罗借我一下，好不好？没关系，那你们先聊好了。我先回教室，等下再跟你说。我记得我警告过你。你真是个健忘的小孩。小时候应该有人告诉过你，不听话的小孩会受到惩罚。有这个身份，真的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废话，我当然是问你说你约会约的怎么样啊？看你的表情，就说应该还不错啊。现在好流行刺青，知道吧？如果你敢再接近他，我就把对方刺。不是说
你不可能对我认真吗？那你何必在乎我呢？不会说话，但是我不想听你的废话。说你不会再接近他，说你不会再找他做模特儿，否则就把你的手烫地，让我烫了1个礼拜，都说不出话来。我是很没有耐心。你到底有没有听我说话？只要1个礼拜吗？只要我哭1个礼拜，你就允许我喜欢林吗？不然要做他的手！晴美，你要做什么？就是砸烂他的手，你说出。水房呢？你们两个没有一起啊？